狼，武大狼，武大狼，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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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狼，好，然后呢，这三只大狼来了之后呢，这个愚笨的熊猫他根本不知道危险，他还跑去摸了他一下，结果摸了他一下呢，他就被那只狼咬了。那受伤了吗？受伤。我都不敢讲受伤哎，天哪！好好好，你拿你拿，哎、欸，可是他写有人受伤哎、欸，他受伤了、啊，对啊，对啊，人吗？可是有熊猫受伤，他住四楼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三万有一个人受伤了、啊，故事主外号是熊猫的，好，所以是熊猫在这边是不是？所以熊猫被狼咬，好，等一下，他在礼堂被这个狼咬了啊、哦，然后呢，他就衣服就破了。哎，他有衣服啊！对啊，有啊，你不穿衣服吗？耶，熊猫都不穿衣服啦、啊。然后他就开始跑，跑，跑，然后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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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逃离这个狼的时候呢，路上在路上的时候捡到了一个戒指。他不是捡到戒指哦，你先等等，他是捡到一个礼物哦。一个不知道是谁的礼物、哦，对，不知道是谁的礼物、哦，所以呢，他想说不行，他因为他很笨嘛，他很笨嘛，然后好奇心，好奇心很旺盛，他说不行，尽管我都已经受伤了，但是我还是要拆开来看这个礼物到底是谁的。他拆开来一看呢，发现呢，这是一个皇后的礼物，这一个城里面皇后的礼物，对，怎么知道他是皇后的礼物啊？礼物会署名啊，会署名啊。我、哦、是皇后的礼物，对对对，就是皇后的。因此呢，哎，这只愚笨的熊猫呢，想说，嗯，他心地很善良，所以想说，嗯，不行，这个礼物虽然我拆开了，但是呢，我还是要还给皇后。对，然后因此呢，他就呢想，他就踏上了寻找皇后的旅程。对啊，我要反驳，他都是礼物、啊、都送给别人的，为什么还还给皇后呢？因为他拆了他的礼物啊。所以要把这个东西是皇后的，要还给他。哦，是要啊，是给皇后的礼物。对，是给皇后的礼物啊、哦，所以他才知道说那个礼物是皇后的、啊哦，因为里面有注明说是要给皇后的这样。P.S. 也是皇后的礼物。对对对对对，好。然后呢，结果呢，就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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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终于看到了皇后在哪里？在路边？哪里？在路边？哪里？路边？皇后在路边。有没有蚂蚁？对，他微服出巡。他走多久？有没有马？他走着走着就走到找到皇后了，披装飞过，披装飞逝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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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很快，没有没有，他没有他没有他他，不然是走多久？没有，他就是找到了，对，他在一棵树的旁边，树旁边有什么？垂死的树的旁边找到了皇后，嗯，对，然后呢，这个皇后就说：“哎呀，谢谢你找到我。”的礼别人要给我的礼物啦，我还以为这个礼物是被人家偷了呢啊！因此呢，这个皇后就说：“来来来来来，快来我家里面，我用我那个奶奶留下来的什么家里面呢、啊？啊、皇后家里面呢、啊？我都不敢讲家、啊、那些人，真的家好。”家人是很容易那个很可怕，对啊，而且其实杰瑞这是中断卡，他不是家也可以。好，来来，那教堂你也可以断，我不想断。OK， 反正就说要不要来到我家里面嘛，嗯，然后渐渐解封，然后渐渐，然后呢，熊猫呢就跟皇后回到皇后的家，嗯，之后呢，哎，反团看见了皇后已经退位的父母。对啊、嗯，就是老佛爷嘛，好。对，然后他们父母就说到，其实他们这个拿给皇后礼物，他们把它拆开来，应该没有拆开吧？嗯，拆开来，然后是他们一个久违没有见到的小儿子，小儿子算小孩, 小孩哇哇哇，可以这样掰吗？可好了，可恶。小孩嘛，这个人物关系图要怎么画、啊？谁可以帮我一下？好乱啊！我来。对啊，那小孩是谁的？皇后的吗？皇后的不是父母那个皇后父母的小孩，所以跟他的哥哥姐姐吗？
对，算算。他的侄子姐姐还是什么？他的弟弟妹妹？小儿子，所以应该是弟弟。好，应该是。好好好。哎，我们这里是小王子，小王子。所以是他弟弟送给皇后的礼物。嗯。好，我想一想啊。然后呢，他说这是他那个他小儿子，就是皇后的弟弟送给皇后的礼物。然后呢，他们原本预计在大概更久之前就要收到这个礼物了，可是因为这礼物是在半路上被这个就是有点愚笨的小熊猫捡到的嘛，他们就很担心到底他这个小儿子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情，所以他们就请托这个小熊猫去帮忙找找看他那个儿子的下落。对，然后呢他就告诉小熊猫说呢，他那个儿子住在一个山脉上面，他们就必须要去那个地方，于是那小熊猫就出门，然后就开始走啊走走走走，有没有爬楼梯啊？在路途上的时候没有，有没有爬楼梯啊？他在走在路边的时候，因为他是一个很善良的小熊猫，他就看到路边呢有个乞丐，他就他是王子，想说。他是青蛙、欸、没有，他说哎、欸，这个乞丐怎么看起来很可怜、啊、他说哎、欸，你需不需要一些帮忙啊，他说哦，可以啊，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给我一些食物吗，就是给我一些吃的，于是他就很热心的提供他一些食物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说什么？你刚刚说什么？食物吗？哇，垂直的小熊猫、啊、给你一些食物吗？早就被给钱了，早知道给钱，好，所以他就很热心的拿到一些食物嘛。那他吃了第一碗之后，觉得好好吃哦，所以呢，他又再走到这个大锅子面前，想要再去捞更多的这个食物起来吃这样。然后呢，为什么会有大锅子啊？不是，他是给那个乞丐食物。哦，他是给乞丐食物是不是？对，他给乞丐食物。哦哦哦，那乞丐大捞一口的。大家都想说乞丐可以大捞一口啊，有没有？可恶！叫乞丐大捞一口啊，这样不行吗？好看有点接近。好，然后呢？哎、欸，我接不到了，谢谢。你就为了这个打断我？顺时针，逆时针。没关系，就是哦，不然繁星都没打过啊，不然就逆时针啊。到哪里了？乞丐大捞了一口食物，再继续吃。嗯，对。然后吃到食物中毒，太坏了吧！那怎么办？没有没有，这个小熊猫其实是吃到发疯。好，换你。这小熊猫好坏哦！好坏，它不是善良的吗？它不是善良的人，而且重点是还是因为没有网路跑出去了。对呀，它很笨，为什么会想要害人？不是很善良的小熊猫吗？没有网络好可怕、哦！没有网络好可怕、哦。然后经过了，然后因为发疯了嘛，乞丐发疯了，所以他们就争吵了几，然后就开始了战斗。哇，有人受伤吗？我才用过了，受伤用过，我才用过，我是我太尴尬。有拿武器吗？赤手空拳，又是赤手空拳，好穷、哦！还有熊猫啊，还有爪子啊，然后就打了起来。之后呢，乞丐因为因为毕竟人家是熊猫，所以就打输了。熊猫输了， okay, 他已经负伤了，他已经被狼咬过，你们还记得吗？他被狼咬过，完全忘记，完全忘记了。原来他是熊猫很强。然后熊猫讲，然后是熊猫力气很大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对。啊，那他力气很大，对不对？我不该接你的话的。我不该接你的话的。哎、欸，我以为这钓人都不会成功，结果真的中了，真中了。看一下现在故事怎样？来来来，我们来回想一下，我们一个人回想一下。前情提要，对，前情提要，有一个没有网络的熊猫，穿越时空，有一个笨笨的熊猫，跑，在那个风暴的地方。穿越时空嘛，然后打开了门，然后发现他移动到了一个王宫世界，结果其实不是王宫，其实他移动了教堂，然后教堂里面有狼，然后被咬伤，有三只狼，狼就把他被咬，然后没有，然后熊猫很天真的就去摸他，结果狼他就被狼咬了，然后就受伤了，对，嗯，然后他就跑跑跑是不是，
衣服破掉逃跑，然后逃到衣服破掉，逃跑的时候衣服破掉，然后他在路上捡到了一个礼物，对，然后发现是要送给那个皇后的礼物，所以他就走，没有，他没有，他走着走着，在一个垂死的树的旁边看到了皇后，垂死树的旁边看到皇后。然后皇后说：“哇，还太好了，谢谢你找到了我的礼物，我以为这个礼物被偷了呢。”对，然后他就说：“来，到我的家里，到我家里吃。”对，然后换杰瑞那边了，到我家里，然后就遇到他父母嘛，嗯，然后就说这是一个来自以他是很久失散很久的小男孩，对，小男孩的小对啊，然后小男孩是皇后的弟弟，对，因为皇后的爸爸妈妈很担心这弟弟，他们感觉他已经很久没有联络了，所以就派他去找一下弟弟的那个，看他到底怎么样。然后他就走在路上的时候，看到有一个乞丐，然后他就拿了食物给他吃。嗯，结果呢，还没给钱。对，然后乞丐说：“好好吃哦，再继续吃。”就吃着吃着就食物中毒了，然后就发疯，中毒到发疯了，中毒到发疯，中毒到发疯，然后就吵起来了，然后就打起来了，然后最后就是熊猫，然后就因为力大无穷，所以打赢了。对，力大无穷，所以他现在熊猫是在要，他是要去找人，是不是？对，他撞到皇后的弟弟，哦，所以他弟弟是失踪的状态。没有，应该是说找皇后弟弟是在这个世界的任务，他另一个原本的世界任务是为了要去看为什么 WiFi 没了。他就跑到异世界了，有什么办法？他就跑到异世界了，对，原世界。请期待新的麦块地图哦。然后那个乞丐是突然出现的人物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路边他现在不重要，他不重要，他死了，他没了，他没了，他被打死了，他死了，打死了，他死了，他被打死，他没有死掉吧？他只是被打而已。哦，被打晕了，好，我准备起个足了，嗯。所以小熊猫继续爬的，为什么要爬到山脉啊？不是说那个皇子住在山脉啊？嗯，小王子住在山脉，他不是失踪了吗？没有没有，他说原本住在那边，所以他要叫他去山脉找他。哦，嗯，所以小熊猫继续去找小王，山脉上找小王子。对，然后他发现原本住在那里的地方被弄得很凌乱。嗯，被虚了吗？然后突然出现了一匹骏马，为什么？然后这骏马竟然对着这只熊猫讲话了，说：“小王子现在站在女巫的手上。”被抓走了，被抓走了。如果你想要救他，你就必须到去找到女巫，并且要打倒巨人，你才能救出小王子。呀呀呀！我那，对，巨人。哎，所以那礼物还在城堡，对不对？礼物你送回去啊？问你啊？送回去啊？在皇后身上？他不是送给小王子的吗？不是，礼物是小王子送给皇后的。对，然后接着要找送的那个快递的人怎么不见了？好，我想一下，我刚才讲了什么东西？你要去打巨人，然后打败女巫，这样。对。所以他现在真的有一只骏马在旁边那样子。对对对，骏马会说话。他就跟着骏马去。哇，这世界动物都会讲话。这世界动物都是这个会讲话的。所以其实会讲话的熊猫没什么了不起啊。会讲话的朋友。他跑去找了小王子，然后和巨人打起来。你笑成这样。太爽了。因为我的结局卡太智障。因为他们跑去找到那个女巫的前面跟巨人打起来啊。欸，然后结果打赢了巨人，熊猫竟然打赢巨人。哇！那个女巫力大无穷啊，他力大无穷。哦，对对对。然后怎么样都找不到那个女巫，结果后来女巫被发现，她摔下山崖下去了。女巫竟然已经死了。没有，她不是在山崖下面，是在一个废墟里面。哇！她被发现死在废墟里面。对，死在废墟里面。好，你加油。然后他抽一招，超冷接哦，他到哪里去了啦？他被发现他死在那个废墟里面，然后呢，那个小熊猫就过去，然后看着那个女巫的尸体，然后想着他之前打倒了那个，他打倒谁啊？巨人还有谁？巨人，
还没有，他打我巨人而已，乞丐然后女巫死掉了，还有乞丐，对，乞丐，好强哦，这个没有 WiFi 的熊猫，但是他打书郎，对啊，为什么要打书郎？书郎，干嘛被咬人？那个狼咬了一口，他有了狼的能力，觉醒是变成狼熊猫，好好好。好，然后他就想到他以前就是打外星人，然后他想到那个乞丐的时候，他就觉得很愧疚。他其实一开始的时候，他没有想要让那个乞丐就是真的发疯，他只是想要一个恶作剧。他想要做一个恶作剧，乞丐发疯，他们才打起来的吗？为什么变恶作剧？不是他想到他一开始只是要做恶作剧，可是他不小心放那个就是恶作剧的药的时候分量加太多了，导致那个恶作剧中毒啊。对啊，恶作剧不能中毒吗？可以吗？他就想到，然后就觉得心里很愧疚，然后他就一边想着这个，然后心里面就觉得很沉重，然后就走在那个废墟面走啊走啊，然后就发现他竟然不小心迷路了。迷路了吗？对，他迷路了，他就在那个废墟里面迷路了。